Hello，大家好，我是鱼。刚刚那个 vivo 更新了，然后网上有朋友给我说，他说解决了那个录像切镜头会有异响的问题，我们马上就来试一试。更新了之后，哎，来看一看。刚刚试了一下，说实在的，虽然它没有完全解决，就是在切部分焦段，偶尔它还是会出现细微的震动，但是这个震动真的是比之前要好太多了。基本上在可以说现在是在嘈杂一点的地方是不会影响到你的录像拍摄的。不得不说，vivo 这次的动作之快还是值得点赞的。那么接下来我就想问一下那些叫我不要提出问题的人，你不觉得现在用着没有问题的手机会更舒服了吗？这问题不提出来能解决吗？好，今天就是这样。